朋友们好，这是2021年9月9号中午10时上海城市，狂风暴雨，电闪雷鸣。正午的时间，天阴的却跟夜晚一样，马路积水挺深了，把马路牙子都没过去了。这儿有一棵大树被刮倒了。天气预报说，今天的瞬时风力可达10级。倒的树不止一棵，这根是连根拔起的。这一排树都倒了好多棵树，这次损失很大呀。轻轨3号线的候车室因恶劣天气影响，有树木倒伏在轻轨道上，正在抢修，造成轻轨3号线短暂停运。这是我今早晨练时拍的照片，天是瓦蓝，一丝云彩都没有。这天变化的可真快，以前说3伏的天，孩子的脸说变就变，秋天还是一样，白露节气都过去了，还有这么大的雨，雨水打在玻璃上，外面路灯亮起来了，可以拍出光斑的效果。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朋友们再见。